接下来，把清洗干净的丝瓜刮去外皮，圈个好物，张小泉断打垂纹菜刀，再改刀成3到4厘米的小段儿，用勺子把丝瓜瓤挖出来，挖到3/4处即可。再把肉馅塞入丝瓜中，塞的时候一定要压紧实一些。最后，把肉馅的点部抹光滑，点缀上1颗枸杞，直接装盘，放在笼屉中，水开之后开大火蒸上10分钟。锅中水开，加入少许的白糖，一点生抽提味又上色，再淋上少许的水淀粉勾芡，几滴香油提香。